啊，公主小妹让男主角穿着睡衣来看斗牛有没有？哎呀，谢谢海，谢谢海啦，叛徒耶！他演公主，他自己都不想看，只想看我们的斗牛。你看我们的多好看！我跟你讲，我多可怜。你自己看，你自己看。我要看公主小妹，你知道广告的时候，他们也不要转去公主小妹。你自己说啊，我多可怜。我是有多可怜？要多爱我们的斗牛？斗牛斗人要不要？然后你看牛海，突然变得没有水了。哎，另外一个，另外一个穿睡衣来，声音派对，声音派对。欢迎收看《斗牛要不要》，是刚刚睡醒。我们现在呢，为您带来的场景呢是红尘片场，正在拍着《Xin Wo MV》，and 我们现场多了一位角色，叫小对山呢，他本身呢脑残很严重，他现在正在跟他的宠物玩。我喜欢名字呀，隐形蝉翠蝉是吗？啊，我不小心哦。翠蝉，啊，我很欺负翠蝉。画上眼睛。对对对，我不敢了。画，你可以上眼睛，没那么难吧？不要，翠蝉不要死，你不要逼翠蝉死吧。翠蝉，还不是帮翠蝉绑头发？翠蝉，翠蝉要当死神。他什么东西啊？头发没有弄好。斗牛要不要是愿生生大千金啊？快去！翠翠，我不能翠翠，翠翠好可爱，翠翠好，翠翠起飞了。穿很硬哦，要假装很短哦。不可能，这样子。然后手有时候可以托在枕头上面哈。那准备。往镜头看哈。看镜头。加剧，加剧。谁有伸个懒腰哈？来准备喽。可以伸懒腰。好，来准备喽，都手先放下哈。好，来 ，Lori。好，来打哈欠，伸懒腰。好，手放下，来往前，好走。好，看一下大家彼此哈。好，看。父亲正在看我。妈妈是，好客气哦你。干嘛我是吃的？好奇怪，然后我是吃的，他叫还要吃，然后我等下牙刷借你，吃还要刷牙，好可爱哦，啊，好多的猪哎，很可爱，给我给我猪，给你熊吧，你看敏感，泰山，你好，哈哈哈带上去啊，在这里带哈，好一点的笑。你有看过那个？谁让你看过？我知道他。你也知道，音乐人就是要有耳机 ，Walkman 随身携带。就带，不用躺，就这样带。你在拍我吗？我没有在睡哦。好了，都有。你刚刚怎样？乖，乖。这样上号，整个身体在靠头。好累啊，睡觉，睡觉，睡觉。身体要靠头。舒服我就爽。你看我们舒不舒服？舒不舒服啊？舒服，舒服吗？他舒服。哎呀，我可以在床上飘。哇，我也要，我也要。哇、我也飘，我也飘起来。我飘。飘。梦游，梦游，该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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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没完呢、啊。啊，继续，演完。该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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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该我。等一下，我还没，再给我一下。你演很久哎。该我，该我，该我。很烂，很丑哎，我跳也这么丑。就是不要走，小心，白菜。翻身，翻身，好，再翻，准备要梦游喽。
靠紧哦，靠紧，身体要靠紧，来被子放下，放，被子放下，好，来梦游，起来，用力靠，好，翻身有点惊醒的感觉哦，好，大动作转身也没关系哦，转，好，准备飞，慢慢飞，手伸直对天空的感觉哦，对，对前面。好靠、哦、嗨大家好，我们是 S.H.E。 Hello 大家好，我们是飞轮海飞轮海。为什么我们要穿着睡衣在这边呢？其实因为今天我们拍摄的是Xin Wo的Xin Wo Xin Wo，非常好听的一个主题曲。那这首歌呢会收录在飞轮海的新专辑里面，叫做双面飞轮海。双面的飞轮海，对，那这首歌叫做新窝的，为什么会拍这种场景？就是我们在一个我们七个人里面组的一个新窝，我们要搬在一起了，对，我们住在一起，睡在同一张床上，所以说七个人住在一起，很忙东西，对，很多东西。好，对，那今天拍摄 MV 的内容非常的丰富，除了我们有在每一个人的自己的色块的板上面做一些动作啊对嘴之外，还有推车子，弄得嘉华非常的不耐烦。推车每个人都不同颜色，对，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颜色这样子。然后还有我们还跳了一个圆舞曲，因为中间有一段就是有点弦乐的部分，对。然后我们三组人马，那因为这个脚残啊，所以他不太适合，他只能打三角铁，他的啊脚残的在这边，脚残在这里，对对，他就打三角铁，然后我们其他三组人在那边跳舞这样子，对对。然后我们还吃那个一整座大餐，对，然后还切蛋糕，切蛋糕，哎，吹蜡烛。然后我们现在的场景呢，就是床戏，床戏，羡慕吧，啊，歌迷朋友们啊，很羡慕吧，我们有床戏呢，有什么好羡慕的？怎样？反正就是今天内容非常的丰富，然后拍到呢，本身是有点不耐烦，我们都很喜欢工作，我们热爱我们这个 job， 华言万岁。